Ciao a tutti, benvenuti al corso della lingua italiana. 欢迎大家来到沪江网校的意大利语课堂。Ciao, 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沪江网校意大利语 A2 的课程。今天呢就是我们正课的最后一部分了，剩下还有三堂课啊，一课是第十一单元的总复习啊，还有两课呢就是关于整个 A2 部分的一个复习。所以啊，今天我们啊是正课部分的最后一节，我们要珍惜时间啊。好，那么上一堂课呢我们给大家讲了一下条件式过去式的两个主要的用法，一个是用来表达本来这个概念，另外呢用来表示过去将来时。今天呢我们再拓展一下啊，那尤其呢要拓展一下表达本来这个概念的一个条件式过去式的用法啊。好，那么我们说啊，我们会在语法书和教材上面看到说条件式过去式还可以用来表示一个将来也不可能实现的愿望。那么将来不可能实现的愿望和过去不可能实现的愿望，这两者之间有什么区别呢？如果在没有一个时间状语明确的条件下，我们又能怎样来区分呢？所以老师在这边告诉大家，我们不用去管什么叫做将来也不可能实现的愿望。同样，即使将来也不能实现，我们也可以用汉语的本来来表达。好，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啊，我本来呢下个月想要去意大利旅行，但是呢我下个月有一门考试，我不能去了。好，这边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怎么做啊。好，大家听到我这里讲的是一个本来是吧，听到本来立刻反应过来，条件反射啊，条件是过去时啊。那动词呢是 viaggiare 旅行，在意大利旅行 viaggiare in Italia， 那本来要在意大利旅行 avrei viaggiato in Italia， 怎么样，下个月 il mese prossimo， 但是呢我有一门考试 ma avrò un esame。好，我们来看我有考试啊，这里的 avrò 用了一个简单将来时，是表示一个将来的动作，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在前面的一部分啊，我这边用了 avrei viaggiato， 虽然这个动作是一个月以后要发生的动作啊，这个既不是过去将来时，也不是我们之前讲的与过去事实相违背的情况。那么在这边呢，它是表达了一个与将来事实相违背的，一个月以后的一个事实相违背，就是说我要去，但是我肯定是不能够去的。但是呢在这边我们如果说与事实相违背，不管是过去还是将来，这样的一种解释啊，我们在作为一个外语的学习者来讲，听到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头大。比如说我要在写一句句子用意大利语表达一个概念的时候，我每次都要去想那么长一句句子，然后再反过来说到底什么叫与过去事实和与将来事实相反呢？那么是不是很复杂？我们完全不用管它过去还是将来，只要中文是本来，哪怕这个动作发生在将来，我们就用条件式过去时 ，bundo 很明确啊。所以呢，在条件式过去时这两部分概念当中啊，我们不要受语法书和教材的一个影响，去过分的追究它到底是表达过去将来的一不能实现的愿望，或者事实相反这样一种情况。我们只要记住本来啊，本来既可以表示将来，也可以表示过去，这样就可以了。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句来。我本来呢今天要把工作全部完成的，但是呢我身体不太舒服。身体不舒服我们先来说 non mi sento bene， sentirsi 感觉，然后呢感觉不好就身体不舒服了，所以是 non mi sento bene。 那我本来要完成这个工作的，完成是什么？ finire。 那工作呢？ finire il lavoro。 好， finire 是一个及物动词， avere 做助动词，主语是我。 io avrei finito il lavoro oggi ma non mi sento bene， 我完成工作这一件事情一定是发生在将来的一个动作嘛，但是呢我无法完成啊，就说我本来计划是要完成的，但是我不能够达到这个计划了，那就是与我的预期相反，我就可以用条件式过去时。反正我们一个终止了，汉语的本来就是意大利语的条件式过去时。再来一个啊，我本来要给你另外一杯咖啡的，但是呢咖啡刚刚喝完了。好，咖啡喝完了 il caffè è appena finito， 对吧？那我本来要给你另外一杯咖啡， offrire un caffè a te。 好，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呢我 io， 然后呢 offrire 是一个及物动词，用 avere 做助动词，所以 io avrei offerto 啊，这边要注意 offrire 的过去分词是不规则的，变成 offerto。然后呢我们这里有一个间接宾语是吧， a te， 我们用间宾代词 di 来代替，所以 di avrei offerto un caffè ma è appena finito， 虽然提供咖啡给你喝咖啡，这是一个将来动作，但是呢我们不管它无法实现了嘛，
就是与我预期相反，我本来要怎么样，但是不能够怎样。因此啊，我这边用条件式过去时。好，那我们讲到这边呢，我们有没有发现，不管是将来还是过去啊，条件式过去时所表达的一个动作呢，往往都是事与愿违的，都是不能够实现的。我们来回忆一下，我们在讲条件式现在时的时候说的，条件式现在时有一个用法，是表示一个愿望，一个可能性的。而且呢，这个愿望是极有可能，有很大的一种可能性是能够达成的。所以啊，从这一点上我们可以看出啊，条件式现在时和条件式过去时在表达我们的一个愿望上面呢，它存在着一个质的区别。也就是说，我们在用条件式过去时的时候呢，来表示一件事情无论如何它已经是不能够如我所愿的，而用条件式现在时表示一个动作是能够得偿所愿的。这边呢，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同样的一个动作，我们分别用条件式现在时和条件式过去时来看一下，我们看一看它有什么区别。Marcello di chiamare anche subito. Marcello 呢，能够立刻给你打电话。在这边我可以说 Marcello di chiamerebbe anche subito. 那么就说明说 Marcello 给你打电话这个动作呢，他想要发生就可以发生，是完全可以实现的。我们再来看，如果这边哦 chiamare 我们用一个条件式过去式的话， Marcello di avrebbe chiamato stasera per invitarti a casa sua, ma è un po' timido. Marcello 本来呢要给你打电话，在今天晚上为了邀请你去他家，但是呢他有一点点害羞。好，我们再来看一句话啊， Marcello di avrebbe chiamato ieri,ma il suo cellulare era senza credito. Marcello 本来呢是要给你昨天就打电话，但是呢他手机昨天没有费了。好，这三句话当中，我们有两句话是用了条件式的过去时，一句话用了条件式现在时啊。那么第一句话我们用的是条件式现在时，也就是说 Marcello 给你打电话这件事情是极有可能实现的，而且想要让它发生立刻就能发生， anche subito 立刻嘛，对吧。那我们后面两句话都是来表示他给你打电话这件事情是不可能实现的，也就是说本来他想给你打，但是他没有给你打，无论这个动作他想不想给你打这件事情发生在过去还是将来，我们都用条件式过去式，因为事实就是他不能够给你打。好，我们再来看一个例子啊，同样相同的动作，我们一个用条件式现在时，一个用条件式过去时。好，我们看讲义啊，上面有两句话，第一句Io sarei andata al mare, ma il cielo era nuvoloso. 好，第二句 Io andrei al mare oggi, fa troppo caldo. 好，那我们来看第一句，我们用的一个条件式的过去式啊，我本来要去海边，但是呢这个天啊有一点多云了啊，说明天气不好，我不能够去海边。第二句呢，我说的是说我呀想要去海边今天，因为天气太热了。虽然呢都是表达了同一个动作，但是呢我们用条件式过去时的时候就表达说我不能够去海边了，但是呢我用条件式现在时的时候来表示我想要去海边这件事情，并且立刻就能够实现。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做个小练习啊，小练习当中我们来看一看到底我们应该用条件式现在时还是用条件式过去时。一起来做一个练习巩固一下吧。好，那我们练习也做完了，接下去我们就来看一看条件式现在时和条件式过去时的一个区别，我们来做一个对比，罗列一下它们分别不同的用法以及它们分别所表达的含义。首先我们就来看一个条件式现在时，也就是我们说的简单条件式啊。好，我们讲条件式的现在时呢，它有三个主要的功能，第一个是表达在某个条件之下而发生的一个动作，第二个呢它表达的是一种愿望和一种可能性啊，那么这个愿望的实现的可能性是相当大的。我们刚才也讲过说，正是这一点构成了条件式现在时和条件式过去时在表达相同的动作当中一个最大的差别，也就是说条件式现在时如果在表示一个愿望和一个可能性的时候呢，它所表达的一个动作实现的概率是非常大的。好，第三个我们讲条件式现在时用来干什么，它可以用来表达一个委婉的语气啊。好，讲到委婉的语气呢，我们会在语法书和教材上面看到说啊，
条件是现在时，我们可以用来表示寻求帮助、表达看法、推测、传递消息、提出建议，包括可行性的建议之类的。那这些所有的，我们都把归为一类，叫做委婉的语气。我们有没有发现，这些所有的东西其实都是在和人交流当中，希望对方啊觉得自己很有礼貌，然后呢很注意讲话的时候考虑对方的感受。所以啊，我们要用条件式呢来弱化语气，来委婉的、婉转的讲一件事情啊。那么，无论他是请求帮助也好，表达看法也好，推测也好，甚至在吵架的时候啊，如果你愿意啊，你也可以使用条件式。好，那我们就条件式现在时这三个用法嘛，分别来举一个例子。首先，第一个，我们说条件式现在时，它表达的一个在某个特定条件下会发生的事情。我们来看一下啊，如果一会儿我饿了呢，我就去吃一个披萨。Se avrò fame tra un po', mangerei una pizza。这边很明显啊，就是说，在我饿了的这个前提条件之下呢，我就会去吃一个披萨。第二个，我们来看，我们刚刚讲说，第二个它是表达一种可以实现的愿望。同样，我们一起来造个句子：我饿了，我要吃一个披萨。Ho fame, mangerei una pizza。那这边呢是表达他想吃披萨的这个愿望啊，并且呢他吃披萨这件事情是立刻可以实现的。第三，我们就来看一下条件式现在时在表达委婉语气的时候怎么用。一样，我们举一个例子：我觉得你能够吃一张披萨。Secondo me, mangiare una pizza。这三句话虽然都是关于吃披萨 ，mangiare la pizza， 但是呢，这三个情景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呢，我们这边条件是现在时，在不同的情况下，非常非常好的诠释了它在不同语境下的三种不同的功能，三种不同的用法。那么我们接着来看一下条件是过去时啊。那我们说条件是过去时呢，老师这边就给大家说了两点。第一点表示本来，第二点表示过去将来时啊。那表示本来这个概念呢，我们下面又会分成两个小类，一个是表示与将来事实相反，一个是表示与过去事实相反。那这边无论是过去还将来，我们完全不 care， 因为我们只管中文意思本来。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我们来看一看表示过去将来时的时候它的一个例子。Marco 一个小时之前跟我说他要吃一张披萨。Mi ha detto Marco un'ora fa che avrebbe mangiato una pizza。好，这边呢 ，Marco 跟我说的这个动作是发生在一个小时之前，就是发生在过去。那么他要吃披萨这件事情，相对于他说的这个时间点来讲，是一个将来的动作。所以啊，因为他说是一个过去的动作，所以这个将来的动作我们要用过去将来时。因此呢，我们这边用了一个 avrei mangiato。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关于本来这个含义的一个造句。我本来今天晚上想要吃披萨，但是我正在节食。好，表示一个与将来情况相违背的愿望啊。但是啊，我们仍旧使用条件是过去时，与我们汉语的本来相契合。Io avrei mangiato una pizza stasera, ma io sto a dieta。我们还记不记得？在讲提出建议委婉的语气的时候，我们听的一段对话当中呢，其中有一位女孩子说她正在节食啊，用了这样的一个结构 stare a dieta。 好，这边呢我们同样用这样一个结构。那我们再来看一个关于本来的例子啊，再来造个句子。我本来啊今天中午想吃披萨，但是呢披萨店已经关门了。好，这边同样出现了本来条件反射到条件式的过去时。Io avrei mangiato una pizza per il pranzo, ma la pizzeria era chiusa。 我们说披萨店是关门了，那关门了我们用 chiuso 这个形容词，因为披萨店是 la pizzeria 是一个阴性单数名词，所以呢我们的 chiuso 要根据阴性单数呢来进行一个新数配合，变成了 chiusa。 那么我在讲说吃午饭的时候的事情已经是发生过的一个事情了，那么表示过去，所以动词要用一个未完成过去时啊。同样我们这边也可以用一个近过去式嘛，但是我要形容它关着的这样一个状态嘛，那我这边就选了一个未完成过去式。但是呢不管是未完成过去式还是近过去式，它都是表示过去的一个动作，那就是说我本来想吃披萨，最后还是没有吃成功。好，那么在这边呢我们啊就通过六个句子啊，都是吃披萨这六个句子，但是呢我们啊不仅区分了条件是现在时和过去时之间用法上的差异，
同时啊，也区分了条件时、现在时和过去时内部的一个不同功能上的一个用法的差异。那么语法呢，我就讲到这边，条件式我们也就讲完了 A1 A2 阶段的所有的时态和语法我们也都讲完了。如果同学们觉得意犹未尽的话呢，这边可以来做一个小练习哦，一起来做一个练习，巩固一下吧。好，这节课的语法我们就讲完了，接下来呢我们来学习一些词汇和一些表达方法啊。那么这节课呢我们的一个主题跟演唱会有关，那么我们就来看一看和音乐相关的一些词语它怎么讲啊。我们会看到讲义上有一些图片，我们就把这些图片呢和我列出的单词我们把它来进行一个配对。首先第一个是一个什么，一把吉他是吧，那吉他我们怎么说啊，来看一下这些五个单词当中哪一个是跟吉他长得比较像。好，我们看到有一个单词叫做 guitarra 对吧，那么这个呢就是吉他，它发音也跟吉他很像嘛对吧，汉语的吉他本身就是从西方的语言翻译过来的啊。好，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第二个是一个耳机，耳机是什么，剩下的四个单词里面找一找，好，实在找不出来我们先放一放。先来看第三个，第三个是一个电子琴对吧，那电子琴我们在乐队当中通常会使用到的一个乐器啊，一个摇滚乐团当中电子琴我们又叫做什么，键盘。所以呢这五个单词里面有哪一个是和电子琴或者键盘相关的，我们看最后一个 tastiera， 我们说电脑的一个键盘我们是不是用 tastiera 来表示呢，同样啊这个电子琴我们也叫做 tastiera。好，这个问题呢我们就解决了。我们来看第四个，第四个是一个话筒对吧，话筒我们汉语当中还有一种叫法叫什么，麦克风对吧，麦克风很明显是一个外来词嘛，是一个翻译过来的名词，所以我们来看这五个单词当中有一个叫做 microphone， 是不是听上去和麦克风很像啊，那就对了嘛，就是它了， microphone 呢就是麦克风。好，最后呢是一个架子鼓，我们最后还剩下两个单词是吧，一个是 batteria 一个是 goofy， 那这两个哪一个到底是表示架子鼓哪一个表示耳机呢，我们只要确定一个那么另外一个问题也就迎刃而解了。我们来考虑一下，我们说架子鼓这个乐器啊，我们一般用哪个动词来形容它来修饰它，我们说打鼓嘛对吧，那打在意大利怎么说啊， battere 对吧，battere 是打的意思啊，敲打敲击的意思，那么敲打这个鼓，这个鼓是不是就应该跟打这个动词有点关系呢，我们来看这边有一个叫 batteria， 是不是和我们刚刚讲的那个说敲打敲击的 battere 很像呢，对了就是它了， batteria 就是我们的架子鼓。好，剩下最后一个 goofy， 自然而然就是表示我们的一个耳机啦。这边老师要给大家强调一下， goofy 这个词啊是一个阴性复数啊，所以呢我们前面与它配合使用的定冠词我们用 le goofy， 为什么，因为 goofy 耳机是两个嘛，左边一个右边一个，所以这边是成双成对出现的，所以它是一个复数名词，这边千万要注意了。但是我们不要看架子鼓里面有很多鼓啊，但是呢 batteria 它是一个单数阴性单数名词，无论是一只鼓还是一套鼓我们都叫 la batteria。如果我们去查意义词典的话， batteria 这个词给出的解释是 un gruppo di strumenti， 就是说是有许多许多的部分啊组成的一个一系列的一个乐器啊，所以呢这边我们一套鼓一套架子鼓叫做 la batteria。 好了，那除了这几个单词和音乐相关以外，同学们还知道哪一些啊，比如说乐器什么的都可以讲出来啊。好，非常好， piano 对吧，我们说钢琴，但是意大利语当中不叫 piano， 意大利语当中的 piano 是一个副词，意思是慢慢的，意大利语呢当中叫做 pianoforte， 那为什么叫 pianoforte， 我们看 piano 是慢的意思，但是呢 forte 是重的意思或者是快的意思，就是慢快慢快这样的一种节奏上的交叉啊，形成了我们的这个钢琴所弹出来的一个节奏的声音，所以呢在意大利语当中啊，那用 pianoforte 来表示钢琴这个意思。还有就是非常著名的乐器 violino 嘛对吧，这是意大利
也是从文艺复兴时期以来，巴洛克音乐时期以来是非常非常著名的一个乐器啊，有很多很著名的一些协奏曲啊，以及音乐啊，都是由 violino 所演奏出来的。那 violino 就是我们说的小提琴。好，光光知道这一些单词还不够啊，老师觉得我们应该懂得更多。那么接下去呢，我们这边有六句话，同时啊，给大家也给出了六个单词啊，我们就把这六个单词啊，分别填到这六句话当中去啊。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六个单词，第一个 festival 这个词，同学们一定知道什么意思，它和英语的那个 festival 是一模一样的嘛，对吧？那么就是指节日或者是狂欢节啊，或者是盛会这样的一个意思啊。第二个 desti，好，desti 呢是一个阳性复数啊，它的单数形式呢是 desto。那 desto 我们既可以指一篇文章啊，就是说我们书本上的课文，我们可以叫做 desto，或者说我们看的一篇论文、一篇文章都可以叫做 desto。那么在音乐的范畴当中呢，desto 是指歌词的意思，就像英语的 lyric。那意大利语当中也存在着一个和 lyric 很像的词，我们叫做 lirica。那 lirica 呢，通常是指古希腊的一些诗歌啊，用希腊语和拉丁语写成的一些诗歌，我们叫做 lirica。而在歌曲，尤其是流行歌曲当中的一个歌词呢，我们就用 desto 来表示。第三个 suona，好，suona 是一个动词的一个第三人称单数的变位，它的一个动词原型是 suonare。那我们说演奏啊，这个动词我们就叫 suonare。suonare 后面直接加乐器的名字就可以了，不需要通过任何的前置词来引出啊。那这个 suonare 就像英语当中的 play，就是演奏乐器的演奏的意思。那 suonare 呢，还有一个意思叫做听上去啊，因为 suono 是声音的意思嘛，所以 suonare 呢是听起来的意思。比如讲一个老外学汉语，然后呢他用的汉语并不是很标准，那些搭配都是有问题啊。但是呢，我们听起来就会觉得这个语言很怪，我们就会说听上去非常奇怪，对吧？那么意大利语也有相类似的表达方法，那么这个听上去很怪的听就用 suonare 这个动词。比如说 suona strano 就听上去很怪这样的一个意思。好，我们来看第四个 autore，这个就很简单，作者的意思嘛。它呢既可以指文章的作者，也可以指歌词的一个作者啊。我们常常用来指词作者，叫做 autore。好，下面一个 tournée，这是一个法语词啊，tournée，它的意思呢是巡回演唱会啊，巡回的意思。通常我们说世界巡回演唱会，我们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搭配，叫做 tournée mondiale。最后一个，我们来看 cantante，这个非常简单啊，cantante 就是歌手的意思啊。那么 cantante 我们能够想到哪个动词啊？cantare 唱，对吧？所以唱歌的人就叫做 cantante。好，这六个词我们意思都明确了，接下来我们就把这六个词啊填到每一句话当中去，我们一个一个来看。Tiziano Ferro è un 什么什么 italiano famoso anche all'estero。好，他的意思是说 Tiziano Ferro 呢？即使在国外，也是一个非常著名的意大利的什么什么。这里啊，老师可以告诉大家，Tiziano Ferro 呢是意大利的一个歌手，所以这边我们怎么填啊？我们选最后一个 cantante 嘛，连起来，Tiziano Ferro è un cantante italiano famoso anche all'estero。即使在国外呢，他都是被认为一个非常著名的意大利的歌手。好，第二个，Quest'anno Andrea Bocelli farà una 什么什么 mondiale。Andrea Bocelli，相信大家一定非常熟悉他的意大利著名的盲人跨界歌手。他既可以演唱古典，也可以演唱流行，经常呢跨界合作啊，既和古典音乐界的一些大咖们合作，同时呢也会和流行音乐界的，比如说 Paola Bozzini 这样的天后来进行一个流行音乐的一个跨界合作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想说今年呢，Andrea Bocelli 将要举办一个世界的什么？世界的巡回演唱会嘛，我们刚刚讲说啊，世界巡回演唱会叫做 tournée mondiale，那这边 mondiale 有了，那很明显前面是一个 tournée 嘛，世界巡回演唱会，连起来 quest'anno Andrea Bocelli farà una tournée mondiale。好，第三，Eros Ramazzotti compone anche i 什么什么 delle sue canzoni。这个 Eros Ramazzotti 呢，也是一个非常著名的意大利的流行音乐歌手啊。这边出现一个动词叫做 compone，它的动词原型呢是一个 comporre。它意思呢是作词或者作曲。好，这边我们来看，我们需要填入的一个单词一定是一个阳性复数的名词嘛？因为这里出现一个一，代表的是阳性复数的一个定冠词，所以我们可以在这六个词当中找到一个阳性复数。那只有一个 desti 啊，desti 我们讲说是歌词的意思嘛？
而 compone 也可以指作词的意思，所以这边连起来 Eros Ramazzotti compone anche i testi delle sue canzoni。我们的 Ramazzotti 啊，通常他的歌曲的词也是他自己来写。好，i testi delle sue canzoni，他的歌曲的歌词。第四个 nei suoi concerti Riccardo Cocciante 怎么怎么 il pianoforte？好，il pianoforte 是什么？钢琴。而这句话我们缺的恰巧是一个动词，那么钢琴前面如果是一个动词，那这个动词是什么意思啊？弹钢琴，对吧？那弹钢琴是什么？suonare 演奏的意思嘛。所以这边 suona 好连起来，nei suoi concerti Riccardo Cocciante suona il pianoforte。好，我们来普及一下 Riccardo Cocciante，这是一位意大利音乐界，当代音乐界的巨牛，就是老师认为最牛最牛的。大家知不知道一个很非常著名的音乐剧，法语的音乐剧叫做《巴黎圣母院》（Le Notre Dame de Paris）？那这个呢，虽然是一个法语的音乐剧，但是作词作曲都是我们的 Riccardo Cocciante。他呢，目前啊常常活跃在一个音乐剧的舞台上面啊，比如说意大利语版的《罗密欧与朱丽叶》也是 Riccardo Cocciante 来操刀。同时呢，Riccardo Cocciante 也担任了第一届意大利好声音的一位导师，并且他的学员最后获得了意大利好声音的总冠军。这里八卦一下，第一届意大利好声音的总冠军不是意大利人，是一个阿尔巴尼亚人。OK，我们接着往下看，Convolare Domenico Modugno ha vinto 什么什么 di Sanremo nel 1958。Convolare 那和 Volare 这首歌，Volare 是一首歌名啊，这首歌是非常非常著名的，大家一定听过这首歌啊。那么这首歌是 Domenico Modugno 的一个作品。那么这边我们来看，ha vinto 赢得了什么，赢了什么什么 di Sanremo。那 Sanremo 是意大利北方的一个城市，它是靠近法国了，已经接近意法边境的地方，处于尼斯的北边。那么每年意大利都会有一个 Sanremo 音乐节。如果在 Sanremo 音乐节上能够获得演出机会，甚至获得某一个奖项的话呢，将来他一定会在意大利的流行音乐界啊有一席之地啊。所以呢，我们看这边 ha vinto il 什么什么 di Sanremo 啊，是 Sanremo 音乐节嘛？那音乐节我们这边有一个词叫什么？和英语一样的 festival 的。好，连进去 convolare Domenico Modugno ha vinto il Festival di Sanremo nel 1958。好，最后一句 Lucio Dalla è 什么什么 della bellissima canzone Caruso。Lucio Dalla 是一位博洛尼亚的著名的歌手，在 Lucio Dalla 在博洛尼亚的故居的墙壁上呢，画着一位老人吹着萨克斯风。那么这位老人就是 Lucio Dalla。顺便提一下啊，萨克斯风在意大利语里面叫做 sassofono。那 Lucio Dalla 最著名的一首曲子应该叫做 Piazza Grande 大广场。那么它呢是来描述的是博洛尼亚市中心的那个广场，叫做 Piazza Maggiore。那为什么名字会不一样呢？因为在博洛尼亚方言当中，把 Piazza Maggiore 叫做 Piazza Grande。好，这边我们来看 della bellissima canzone Caruso，就是一首非常非常好听的歌，叫做 Caruso。当然啊，Caruso 这首歌在西方的欧洲的一个音乐界是享有一定地位的，它是被各个国家的著名的大咖们、大牛们、天后、天王级的人物所翻唱过，就连 Luciano Pavarotti 也翻唱过这首歌啊。对，我们下面也提到了 interpretata anche dal grande Luciano Pavarotti，那帕瓦罗蒂呢，同样也是演唱过这首歌。Caruso 是什么意思啊？Caruso 是意大利19世纪末20世纪初的一位歌者，那么他真的是一个用生命在唱歌的人。如果大家对 Caruso 感兴趣的话呢，一定要报 B 的班，因为在 B1 的课程当中呢，我们专门有一段是来献给 Caruso 这位歌手的。所以呢，如果要对意大利的文化，包括音乐啊、艺术啊各个方面了解得更深刻的话呢，建议同学们能够继续学下去，毕竟不仅仅在学语言，也是在学它的历史和文化啊。好，我们这边呢只剩下最后一个选项了，那是我们的一个什么？Autore 作者，对吧？好，这里想说 Lucio Dalla 是这首 Caruso 曲子的一位作者啊。我们连起来说 Lucio Dalla è l'autore della bellissima canzone Caruso interpretata anche dal grande Luciano Pavarotti。
好，我们把词汇部分也讲完了，今天学了一些和音乐相关的单词。那我们接下来就把时间留给 A1、A2 阶段最后一次异国万花筒。说来也是啊，时间转瞬即逝，我们很快就到了 A2 快要结尾的时候了。老师也是非常不情愿的和大家要告别了，所以呢，在这边我们今天一起来听一首歌。当然呢，是一首欢快的歌曲喽，不能够以一首悲伤的歌曲来结束我们的异国文化筒了。我们要开开心心的结束，以后呢才能够有很好的回忆啊。那这首歌呢，出自于 Fabrizio De André 的作品，那同样呢也是由他作词作曲并演唱的。今天我们来听的一个版本呢，是一个现场的版本，由传奇女歌手 Ornella Vanoni 所带来的一个现场的版本。那这个现场呢？是为了纪念 Fabrizio De André 逝世10周年的一个演唱会啊，在他家乡所举行的演唱会的名字叫做 Bianco Nero 黑与白。好，那么这首歌名呢叫做 Bocca di Rosa，我们就一起来听一下这欢快的歌曲，然后呢来结束我们整个 A1、A2 阶段的异国万花筒了。那最后呢，我也没有什么要说的，什么都不说比说些什么会更好。我们还是安静的听音乐吧。好。我就先跟大家 say 悄悄啦。Chiamavano bocca di rosa, mettevo l'amore sopra ogni cosa. Appena scesi alla stazione del paesino di Sant'Ilario, tutti si accorsero con uno sguardo che non si trattava di un missionario. C'è chi l'amore lo fa per noia, chi se lo sceglie per professione. Bocca di rosa nell'uno nell'altro, io lo facevo per passione. Ma la passione spesso conduce a soddisfare le proprie voglie, senza indagare se il concupito ha il cuore libero oppure ha moglie. E fu così che da un giorno all'altro bocca di rosa si tirò addosso, era funesta delle cagnette a cui aveva sottratto l'osso. Ma le comari di un paesino non brillano certo d'iniziativa, le contromisure fino a quel punto si limitavano all'invettiva. La gente dà buoni consigli sentendosi come Gesù nel tempio. Si sa che la gente dà buoni consigli se non può dare cattivo esempio. Così una vecchia mai stata moglie, senza mai figli, senza più voglia, si prese la briga di certo il gusto di dare a tutte il consiglio giusto. E rivolgendosi alle cornute, che apostrofò con parole acute, il furto d'amore sarà punito, disse dall'ordine costituito. Quelle andarono dal commissario e dissero senza parafrasare, quella schifosa già troppi clienti più di un consorzio alimentare. E arrivarono 4 gendarmi con i pennacchi, con i pennacchi. E arrivarono 4 gendarmi con i pennacchi e con le armi. Un cuore tenero non è una dote, siamo colmi carabinieri, ma quella volta a prendere il treno mi accompagnarono man volentieri. C'erano tutti, dal commissario al sacrestano, alla stazione c'erano tutti, con gli occhi rossi e il cappello in mano, a salutare chi per un poco, senza pretese, senza pretese, a salutare chi per un poco, porto l'amore nel paese. C'era un cartello giallo, con una scritta nera, diceva addio, bocca di rosa, con te se ne parte la primavera. Originale, non ha bisogno di alcun giornale, come una freccia dall'arco scocca, vola veloce di bocca in bocca, e alla stazione successiva, molta più gente di quanto partiva, chi manda un bacio, chi lancia un fiore, chi si prenota per 2 ore, persino il parroco non disprezza, un miserere non entra in funzione, il bene effimero della bellezza, mi vuole accanto in processione, e con la Vergine in prima fila, e bocca di rosa poco lontano, si porta a spasso per il paese, l'amore sacro, l'amor.